台电的供电量已经来到了3978.2万千瓦，创下了历史新高。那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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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台电的供电量已经来到了3978.2万千瓦，创下了历史
新高，再加上现在受到了乌俄战争的影响，全球的燃料价格持续维持在高点。经济部长王美花就透露了，台电跟中油现在的财务都承受了非常大的压力。27号电价审议委员会将会做出合理的反应。那么外界就认为了，这一波的电价涨幅恐怕不会低于8%。店家生意做到一半，突然店里黑漆漆一片。台北市信义区正中午大停电，冲击约1021户。现在很困扰。有甜点店店员拿着牛奶，怕食材坏掉，不知所措。台券行业对不了讲。对啊，我很多客人都走了。11点、12点多的时候，我的客人都是陆续的。买电扇要开店，也不能卖啊，很不方便啊，因为太热了，等电来了。对啊，不然冰箱没有电很麻烦。坐在路边等副店。扇子猛扇，止不住汗如雨下。近期天气炎热，部分县市气温飙破36度。23号下午1点40分，尖峰负载用电量更达3978.2万千瓦，再创历史新高。连4天用电量突破历年6月纪录。再加上万物都涨，电价也冻没掉了。全球的燃料价格呢，都持续的在高点。全世界来讲，这一两年陆续都在涨价，台湾目前的电价在全世界来讲是非常非常低的，就整个的方向来做合理的反应。经济部27号召开电价审议委员会，传出将先涨工业用电大户，且涨幅不低于8%，引发产业界不满，就怕爆发出走潮。3%？太多了，太少，应该不会吧？我要去哪里呀？台湾是一个岛嘞，我一出手就掉到海里。台湾工业电价全球第6低，近4年动涨8次，也造成台电连年亏损。这次掌声响起，也得在民生与永续经营间达成平衡。记者张雨辰、傅诗涵、刘伟成、张世奎台报道。夏天想要开冷气，但是又担心电费会暴增，该如何省电费呢？环保署呢就分享了节电黄金密码，带大家一块来看看。一出门就热得直冒汗，夏天动辄30度以上高温，不少民众选择宅在家避暑，但看到电费账单实在笑不出来。环保署公布节电黄金密码26、8、2和1，这4个数字民众可要牢记在心。除了基本的冷气开26到28度配电风扇，还有容易疏忽的冰箱只能冰8分满，冷气滤网最好每2周洗一次，以及优先挑选环保节能标章一级能效电器。在只有45%或46%的民众，那么会记得要清洗滤网，记得是要用软性的这个毛刷，大概可以省下10%左右的冷气用电量。不止冷气，其他像是除湿机、空气清净机也有滤网，清洗前后用电效率都会相差约10%。若以家中有3台冷气、1台空气清净机情况来算，一年大概可以省下700元电费。而家中的潜藏耗电怪兽还有这个。必须24小时运作的冰箱，本来用电量就高，如果里面放满食物，冰箱上又堆满杂物，或者紧贴墙壁，都会影响散热，耗电量高。另外还有个小地方也不能忽略，整个的这个胶条的部分，那它常常呢是因为老化或者是因为脏污，它没有办法那么把它紧闭哈，所以会造成冷气外泄这样一个现象。胶条老旧导致冰箱门关不紧，估算下来一年可能多花200元电费。定期从小地方检视，才不会夏天还没结束，荷包先大失血。杨佩媛为大家报道。中国大陆的海关又再度对台湾出手。23号早上，中国海关发布公告，在台湾输入的冻竹夹鱼外包装验出了新冠病毒，因此暂停相关企业输入产品1周。而这也已经是在6月份中方第3次对台湾贸易市场出手。那么对此呢，农委会就提出回应了，再次重申没有证据显示产品包装上的病毒可以传人，希望对岸能够提出科学证据。又是一纸公文，就禁止台湾产品输入中国。近年来，从水果到水产品，中国海关针对台湾的禁令公文，一只手数不完。23号又以台湾某食品厂输入的竹夹鱼包装验出新冠病毒为由，暂停这家企业输入产品到中国1周。我们都还在追查啊，目前应该是有找到，可能是之前5月份那时候的事情。临时接获消息，业者也来不及反应。宜兰这家食品厂规模不小，除了生产鱼罐头，也出口各种鱼类到
到世界各地，就会透过贸易商出口中国。但为何包装被验出新冠病毒，内部还要再查清楚？只是这已经是中国近期第三次阻挡台湾的贸易市场。先前以石斑鱼验出禁药为由，宣布从13号起禁止台湾石斑鱼输入，接着又说台湾某企业输入的白带鱼包装有新冠病毒，暂停相关企业输入产品一周，这回又换成竹炸鱼包装有新冠病毒，另一家企业的产品也要被卡一周，一而再再而三的限制也让我国农委会忍无可忍。目前没有科学证据显示出病毒会透过水产品传染给人， WTO SPS 委员会当中就陆续有包含美国、加拿大、欧盟、印度等国家陆续在提出关切，各国寻求救济管道，但中方继续一读不回，到底是政治力介入还是科学？就算疫情趋缓，产品就不会被禁吗？这恐怕都还是未知数。记者综合报道。香港最具代表性的水上餐厅珍宝海鲜坊在南海沉没，让很多人感到非常的惋惜。没想到台湾版的珍宝海鲜坊海上皇宫也将走入历史。这间水上餐厅过往耗资8亿元建设，但是开幕之后不到一年就草草收摊，而且呢还积欠港务公司超过了3000万的费用。不过现在呢，在闲置21年之后，最近也即将拆除。刚在抽水。中式建筑漂浮海上，墙面斑驳，装潢残破，这是传说中的海上皇宫。在当年可是耗费8亿建设，但如今却被遗弃角落。其实高雄的海上皇宫跟海上御厨在当年是想要仿照香港的珍宝海鲜坊进行营业，却没想到不到一年就宣布倒闭，接下来就荒废了整整21年。那个景观真的很漂亮，当然就是很豪华，很新颖呐。对我们那个年代来讲，回想起风光景象，就算数十年过去仍印象深刻。这间海上皇宫前几年在12号码头盛大开幕，还是当时全台唯一取得海上营业执照的餐厅，但疑似公司经营权瞧不拢，隔年初就草草收摊。他生意就不好了啦，一般人消费不起，我今天一桌都10000多块。火速落幕后，两艘工作平台船滞留在原地，期间多次遭小偷行窃，直到2013年为迎接黄色小鸭，才被挪到高雄港内船渠管制区。但由于债权混乱，同时积欠港务公司超过3000万，因此迟迟找不到买家。不过如今又有新进展，高雄港务分公司于现场表示愿意承接，是取得拍定证明及完成点将后，将尽数依相关规定办理船舶危害拆除作业。基于常年未派员巡检和定期检修，担心影响港区安全及形象，最终港务公司决定承接。只是海上皇宫今非昔比，成为海上废墟，也着实令人不胜唏嘘。记者陈玉，高雄采访报道。